来最近抖音这个影音平台上届啪哩啪哩的两种舞步，都是科目三甲爱甲超过。南投民间国中的运动会，这两种舞步是学生进场表演的热门的舞步，参老师嘛对咧跳，嘛互这场运动会变做抖音洗脑神曲的舞蹈大会。即马电影戏上镜的舞步是啥？你敢知？无毋对，就是科目三。那学生运动会进场时，伫咧地骹跳，校长嘛同齐对咧跳。有这首台语歌曲《爱甲超过》，嘛是真侪班级选择的舞蹈，嘛互这间民间各种的运动会，大家拢伫咧比，谁跳得上好看。我觉得我们台湾是非常有希望的，因为看到你们就是看到希望。学生伫咧运动会跳洗脑的歌曲，那互运动会开场带来热烈气氛，嘛互因的青春留下美丽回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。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